五位极具冒险精神的美国人花费上百万门票立下生死状，只为坐上潜水器潜入水下一睹泰坦尼克号遗骸的真迹，只怕这次代价太大，可能会搭上性命。据多家美国主流媒体报道，该潜水器离开港口约1小时45分后失联，当时专家估计里面的氧气仅够支撑到美国时间周四左右。该潜水器的位置呢，大概在水下13000多英尺，什么概念？相当于10个美国帝国大厦的高度，以及42个英国大本钟的高度，所以说是非常的深，而且救援难度非常的大。目前最新的救援报道消息是，很多设备都捕捉到了该潜水器每隔30分钟发出有节奏的敲击声，这些都是人员生还的希望之一。但是专家说，此次救援难度非常的大，甚至有些专家把救援的成功几率放到了1%。原因呢，有以下3点：一是潜水器的水位问题，二是潜水器本身的设计问题，三是潜水器内部空间狭小，以及人员的心理承受能力问题。我们先来看一下水位，以前从未有过在如此深的水位成功打捞救援的经验，因此难以借鉴，而且救援难度非常大。第二就是该潜水器的设计的特殊之处是必须要打捞上来回到原来的母舰，由特殊的设备才能从外部打开，从内部是无法打开的。当然更不要说在如此深的水差水位影响情况下，舱内的乘客也是难以将它打开的。第三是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潜水器的设计，这是一个视频，里面介绍了潜水器的空间大小，可以想象一下这么小的空间坐5个人，还要克服紧张焦虑的情绪，并且在那么深的海底是非常非常的寒冷的。同时这5位乘客还要控制自己吸入氧气已经排出二氧化碳的情况，要尽少的吸入氧气并且尽少的排出二氧化碳，这对于人的毅力、品质力以及生理活动都是一个极大的挑战。因此综合以上情况，专家认为这次救援难度可以说是非常的大。那现在还有剩余大约12小时的时间，可以说在与时间赛跑，我们希望有奇迹发生。